那当号部分预设哈，我给它的是，比如从一开始哈，从一开始单号哦，让它自己用流水号自己产生哈，那最后会把它填写到这里，从一开始。那因为我之前已经加了一个，所以呢，我程式将来会怎么样呢？得到这个号码之后呢，再加一之后就把这个单号取代掉哦。OK， 那后面程式你要思考，要怎么去做这件事情啊、哦？让它可以一直往下，而且自动的累加，自动累加。 那当然，如果你有一个规则，你也可以换一个规则哈，都没有问题。接下来的话，订单日期后面这一个栏位里面的资料呢，那就直接怎么样呢？用今天日期就可以了。那今天日期当然你可以用 now 哈，或者用另外哪一个呢？另外一个函数有没有？我们不是用 now，用另外一个当然也可以啦。比如说我今天的哈，我用什么呢？用 today 可不可以呢？当然也可以啊。只是你会想说，那 today 跟 now 有什么差别呢？ 其实在这里完全没差别 ，today 呢只有日期部分，那 now 的话多时间，所以啊，如果你以这边来看的话，用 today 会比较好，因为用不到日期啊，这边也没有需要日期，所以用 today 哈、哦、，OK， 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哈，这边有个你要到后日期部分呢，是要有三个选项哈，一个是最速件，还是一个是急件，或者是普通件，那这边的话呢哈，特别注意就是让它可以下拉式选单。 旁边的话呢，要有一个什么呢？要有个提示哈。假如说你要有个提示的话哈，那请各位用哪一个功能呢？这边特别注意呢，有必要放在上面哦。在资料里面的资料验证哦，资料验证点下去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的资料的来源哦，就是 H1 到 H3啊这个范围，就是这个清单哦，是这个清单。 那当然，如果说你想要写在别的地方啊，也是 OK 的，或者甚至怎么样呢？你也可以怎么样呢？把它写在这个固定，可不可以？当然也可以啊，前面有讲过啊。你直接呢就把普通件逗点、急件逗点、最速件逗点，那它会有三个清单哈，这也是一种方式啊。那像这边的设计哈，其实不是很理想，就是让 user 看到这个东西，其实感觉有点怪怪的哈，有点怪怪，所以。